太上老君说常清净经。太上老君注：老君曰，大道无形，生育天地；大道无情，运行日月；大道无名，长养万物。吾不知其名，强名曰道。夫道者，有清有浊，有动有静。天清地浊，天动地静，男清女浊，男动女静，降本流末而生万物。清者浊之源，动者静之基。人能常清净，天地悉皆归。夫人神好清，而心扰之；人心好静，而欲牵之。常能遣其欲，而心自静；诚其心，而神自清。自然六欲不生，三毒消灭。所以不能者，为心未沉，欲未潜也。能潜之者，内观其心，心无其心；外观其形，形无其形；远观其物，物无其物。三者即物，为见于空，观空亦空，空无所空，所空即无，无无亦无，无无即无，湛然常寂，寂无所寂，欲起能生，欲寂不生，即是真境。真常应物，真常德性，常应常静，常清净矣。如此清净，见入真道，即入真道，名为得道。虽名得道，实无所得，为化众生，名为得道。能悟之者，可传圣道。老君曰，上士无争，下士好争。上德不德，下德执德。执着之者，不明道德。众生所以不得真道者，为有妄心。既有妄心，即惊其神，即惊其神，即着万物，即着万物，即生贪求，即生贪求，即是烦恼，烦恼妄想，忧苦生心，便遭着入，流浪生死，常成苦海，永失真道。真常之道，悟者自得，得悟道者，常清净矣。
道无情，迷信日月。大道无名，张扬万物，无不知其名，强凌越道。悟道人，有情有弱，有动有静。历经难静于浊，难动于静，将本流落而生万物。清澈浊之源，动辄静之静，人能常清净。心好自，人心好静，恶欲牵制。常能见其欲，恶心自尽。趁其心而生自欺，自然留意不生三毒相。心未成，以为前缘能见自责，内观其心，心无其心。未观其心，心无其心，愿观其无。则即无未见于空，幻空亦空，空无所空。所空即无，无亦无，无即无，湛然澄清。真藏明悟，真藏德心，常明常净常清净。如此清净，见如真道，即如真道，名为德。尽其身。
声大救。其实烦恼烦恼妄想，有苦身心便找着路，流浪生死长成苦海，用时真道真常知道，无则之道得无道者，常清净一常清净。